哪里？现在要去要去夜市区吃早餐。本来约10点，现在不知道几12点。点了。这是早午 Dory， 餐。因为他出现了一些 trouble， 所以对，Dory 出现了一些 trouble 我要澄清，就算我出现 trouble， 我下去了还是有人在化妆，没准备好。到底是谁在化妆呢？谁呢？到底是谁呢？嗯。
我今天分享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影片的朋友，记得帮我点个喜欢。还没订阅的朋友，不用订阅，不用分享，大家开心就好。我是阿蛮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